我有一个霸王龙，霸王龙前肢很短小，后腿很发达。我有一个霸王龙。我有一个万龙，万龙脖子长长的。我有一个万龙。我一个娘龙，它身上像一道梁一样，所以称之为娘龙。我有一个娘娘。我有一个甲龙，它身上有盔甲，可以保护自己不会受到敌人的侵害。我有一个脊背龙，它身上像背着一个扇子，哇，好好看呀！我有一个脊背龙，长得像扇子。我有一个复制龙，哇，它头上长得好有特点啊！复制龙。我有一个复制龙。我有一个黑色脊背龙，它身上黑黑的，黑色脊背龙。我有一个黑色脊背龙。我有一个明道龙，它身上是黄色的，明道龙。真棒呀！我有一个剑龙，它身上像背着刀剑，好像出征的战士要去打仗了。剑龙。我有一个剑龙。太棒了！我有一个暴龙，哇，它张大嘴巴要吃东西呢。哇，暴龙。我有一个暴龙。我有一个三角龙，它头上长了三个角，所以称之为三角龙。我有一个翼龙，它有一对翅膀，可以在天空中自由自在的翱翔。翼龙。我有一个翼龙，可以有翅膀可以飞。哦，真棒呀！我有一个滑齿龙，哇，可以在水里游泳了，你有吗？我有一个滑齿龙。哇，太棒了吧！走吧，一起去洗澡喽。